继续来看新北市的南口发生一件行车纠纷，有驾驶来指控，讲伫这个交流道让一台插队的修理车经过，但是对方事后竟然拿迄种镭射笔甲干扰，迄种的镭射笔正上目睭，会造成黄斑部的病变，严重者甚至会痴迷。国道警察讲，并无接到报案，不过迄款的行为已经违法，上悬会当罚款36000块。一台黑色的修理车对正面插一笔，行为规驾过双白线，所落个就想要共插一笔上国道队伍，险啊发生A动。这无简单，修理车硬共卡一笔，后壁驾驶四大点甲提醒，是讲修理车驾驶直接用镭射笔反击20秒才久。详细看，青光正长网，恐惊会影响到后壁驾驶赛车。代志就发生伫早一个暗时，新北市南口的交流道。民众跑网路，讲伊家己当时是想要四大灯提醒对方注意安全，想要到修理车驾驶直接用镭射笔激烈反击。2023年，一个细碎查甫人赛车经过水管快速道路时，也去互后壁修理车用青灯夹死，光线若直接照着目睭，就真严重。来做一个简单的比较，平常时做报告用的简报笔功率较少。不过也是卖长时间去钱，工业用的镭射笔或者是演唱会镭射光，若去照着目睭，上严重有可能会痴迷。黄斑部是我们看东西最清楚的地方，那如果被任何东西雷射啊，或者是外伤受伤以后，那以后看东西出去的话，可能看的东西可能是扭曲的，或者是正中央就一个大黑点。根据道路交通处罚条例，若用镭射笔影响人驶车，属于以其他危险的方式驶车，会当罚6000到3万元。若是出意外，对吊销驾照。提醒民众，若是拄到行车纠纷，就要冷静处理，搜证报案，较袂互冲突更较严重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